你们认识？不认识，但我知道魔主。这个人怎么形容呢？我说不好，但他似乎是得到了太多魔族族人的灵魂献祭。虽说灵魂十分强大，但也是有反噬的。他的反噬就是冲动、暴躁、没头脑。他所有的行为都只是硬拼，不顾一切的攻击、杀戮、掠夺。这种徐徐图之的行为并不符合他的行事风格。他没有那么大的耐心。如果是魔主的话，他会等拥有了绝对的实力之后，直接杀入太古仙域，而不是提前就布置好那么多的小动作。他没有这个脑子。魔主没脑子吧？难不成这魔主身边现在都有军师出谋划策了？大哥，现在怎么办？抓住他们问问情况，看看魔族如今都在什么地方开始渗透了。在天元域的魔族应该不只是他们两个，暂时还不能动这两个人。看样子咱们要去一趟幽阳仙朝了。这女子不是要加入皇室吗？到了那个时候，恐怕会有不少的可疑目标出现，顺藤摸瓜，一举歼灭。谁让咱们赶上了呢？不能够放任不管。青青，咱们这一次分开行动吧。我带着大黄他们去幽阳仙朝，你跟着那个男人，看看他又都去见了什么人，做了什么事，可以吗？没问题，交给我就好了。好，那咱们幽阳仙朝会合。好。齐王府，这女子竟然是齐王府的人。陈长安没有想到，这女子居然是雍阳仙朝仙都之中齐王府的人。毕竟是深夜，想要打听消息也不太容易。陈长安直接找到了一家客栈，先住了下来。年轻人，我看你气度不凡，想必不是寻常人吧？这一次可是过来参加皇室大婚的宾客。老人家，我可不是什么宾客，不过是途经此地而已。这皇室要大婚吗？我跟你说，这一次皇室大婚可是闹得沸沸扬扬呢。哦，为何？雍阳仙朝皇室这一次娶的可是齐王府的郡主。齐王府的郡主，原来那女子竟然是这样的身份呢。你不是雍阳仙朝的人，应该不知道齐王府的身份吧？不知这齐王府也是皇室成员吗？非也，齐王乃是当今陛下的结义兄弟。要说这齐王也是一代传奇人物，修为可是仙尊巅峰境界。齐王老来得女，自然是宝贝的不得了。可不知怎么的，大概就在1年前，这齐王府的郡主突然就好像变了一个人一样，而且深得当今陛下的喜爱，更是要迎娶她为妻，立为皇后。这个决定可是让不少人深感意外，反对的人也很多。就算是齐王威望极高，但皇室成员依然十分的反对。不过我听说齐王本人似乎也很不满意这一次的婚事，但如今陛下一意孤行，谁都劝不了。毕竟当今皇后可还在位呢。要说这皇后身份也不简单，乃是天剑阁阁主之女。天剑阁你知道吗？知道，知道个屁呀！老子才他妈刚到雍阳仙朝，屁都不知道。算了，看你这样也不知道，天剑阁的势力仅次于雍阳仙朝，天剑阁阁主同样也是一位仙帝强者。你说这事情怎么可能不闹得沸沸扬扬？所以天剑阁如今的反应如何？很蹊跷，没有反应。没有反应，这确实蹊跷。这里面有问题。这是陈长安此时的第一个想法。老人家，你知道的倒是不少，那你说这次的大婚能成吗？哎，我也都是听说，至于能不能成，那可就不是我能够说了算的了。不过也就剩下3天时间了，看样子不会有什么意外发生。老人家，这些东西你都吃了吧？不够再要，好好吃。我还有事就先走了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没事，一顿饭而已。那就多谢了。谢就不必了。酒足饭饱，老头正准备离开，却被酒店的伙计给拦了下来。这位客官，您还没有付账啊？付什么账啊？怎么，你还想吃霸王餐不成？可是这一桌子东西都不是我点的呀。先前那个人，你说先走的那个，那不是你朋友吗？他说了，你付账。什么？我看似忠良，实则阴险狡诈。哎呀，老头子，我活了这么多年，终究还是看走眼了。这么快？他们也来了仙都，我当然也要跟过来。已经来了，看样子这些人是早有准备。人多吗？很多，足足有10多万人。这些人不
不可能完全都是魔族，所以大多数应该都是人族，应该是已经投靠魔族了。就连9大仙族都会被渗透，魔族想要渗透其他的势力，恐怕会更加容易。这天渊域之中，怕是已经有不少势力都已经被渗透了。他们这一次的目的是为了掌握雍阳仙朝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拉雍阳仙朝的皇室下水，将皇室也变成魔族的人。可昨天夜里这2个人的谈话，按照陈长安的想法，一定是让皇室投靠魔族才是最好的办法。一来不会引起太多人的注意，也不用爆发什么战斗，悄无声息的将整个天渊域掌控在手里。可昨天晚上这2个人的交谈，明显是想要让齐王府的郡主成为雍阳仙朝的掌控人呢。算了，复杂的事情简单做，全杀了，不就一了百了了吗？大哥，还是你手段高明，说的太对了，全杀了，管他什么阴谋诡计，都死绝了，还能做什么妖啊？那咱们现在就动手吗？等到大婚之日吧，等到这些人都聚集了之后再杀，正好看看面对这种突发情况谁的反应有异常，将那些没有被发现的也都揪出来，就这么定了。来人止步，可有情节？没有，但我叫陈长安。啊，陈长安？你是天骄总榜第1的陈长安？不错，途经此地，听闻皇室大婚，想要过来凑个热闹，没请柬，不能进。陈公子，麻烦您在此稍作等候，我现在就去禀报。好。阁下便是天骄总榜第1的陈长安，我是雍阳仙朝的云亲王。亲王，那就是皇室中人了。我问一下，婚礼什么时候开始？齐王府的人到了吗？什么意思？是为了齐王府来的？难道是抢亲？是不是抢亲呢？用我帮忙不？啥意思？你他妈还想帮忙？我不是。对，你不是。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，来，跟我来。虽然说这皇室不赞成这一次的婚事，他也不至于这么高兴吧？皇室的脸面都不要了。陈长安还没搞明白怎么回事呢，就已经被云亲王带到了一座偏殿之中。五哥，你怎么带着一个外人过来了？急什么呀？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大名鼎鼎的陈长安。陈长安？原来这位便是大名鼎鼎的陈长安，果然气质不凡，不愧是如今太古仙域的第1妖孽。哎呀，你们就别说这些没用的了。陈长安是奔着齐王府来的，你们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啊，奔着齐王府来的。云亲王这一句话更是让众人有些摸不着头脑啊。陈公子，你是为了齐王府而来，还是为了齐王府的郡主而来啊？您不会是看上了齐王府的郡主了吧？如果是这样，那你有话直说，有什么需要我们帮你的，我们一定帮。今天我们就豁出去了，帮你抢了这个亲，你觉得如何？我想想啊，如今时辰还没到，大家应该也猜不到会有人抢亲。这样，咱们想个万全之策，让有情人终成眷属，大家意下如何？甚妙甚妙，我看可以。诸位，我不是来抢亲的，你们是不是有点过于期待有人抢亲了？不是过来抢亲的。哎，白高兴了，我还以为有人来抢亲了呢。谁说不是？我连他们的逃跑路线都想好了。怎么办？难道这一次的婚礼真的没有办法阻止了吗？别着急，还没有开始，一定还有办法的。所有人都反对，那你们抢不就完了？你们皇室谁都不赞同，皇帝就真的一意孤行？你们没有想过别的办法阻挠吗？怎么没想啊？能想的办法都想过了，可陛下一意孤行，谁都阻止不了，总不能让我们把他杀了吧？况且我们也没有那个本事啊！哎呀，看来是天要亡我雍阳仙朝呀！亡？这件事什么意思？看起来似乎有什么我不知道的事情。难道说他们也发现了魔族？成亲而已，不至于亡吧？你是外人，你不懂罢了，也没什么不能说的。当今皇后乃是天剑阁阁主之女，陛下这一次也是昏了头了。为了齐王府的这个丫头，居然将皇后囚禁了起来。这件事情天剑阁已经知晓，天剑阁阁主的脾气也不会善罢甘休。天剑阁没有任何的动静，说明他们已经做好了和我们皇室撕破脸的准备。大婚之日，怕是要血洗皇城啊！最主要的是，天剑阁阁主在天元域名望极高，受过他恩惠的人很多。近半个月以来，已经有不少人来到了皇城，名义上是贺喜，实则这些人都站在了天剑阁这一边。陛下明知道会有这样的后果，但还是一意孤行，我们能有什么办法呀？也只能够阻止这一场婚礼的进行。最好的办法其实是杀了齐王府的那个丫头，可实在是没有机会。其实就算没有人抢亲，我们也打算在婚礼上动手。只要齐王府那个丫头死了，
陛下自然也就没有了继续囚禁皇后的理由了。放心吧，这一次的婚事办不成。办不成？你还说不是来抢亲的？那咱们还是研究一下接下来的行动吧。我们保证不给你拖后腿。抢亲，这些人脑子里面是不是就知道一个抢亲啊？我真的不抢亲，但是我也不会让这一次的婚事顺利举行下去。你们要真的想帮忙，一会儿什么都不要做，静静的看戏就好了。时间差不多了，咱们还是先过去吧。一个人都不出面的话，怕也是会引起怀疑。那陈公子，你就和我们一起。好，一起。这个人是谁啊？此人便是齐王。原来他就是齐王。这老头不就是我前几天在酒楼遇见的那位吗？他是故意出现在我面前的。小子，你还真够阴险的，请客吃饭让我买单。我什么时候说请你了？那东西我可是一口没动，全都是你吃的，你不给钱谁给钱？陈长安毫不客气地说着。为什么那天跟我说了那么多？你认识我？陈长安的大名谁不知道？不过当时我不知道你是谁。那你还跟我说那么多？闲着无聊，找个人聊聊不行吗？身为齐王，突然跑到酒楼找一个陌生人聊天，这得是多无聊才干得出来这样的事情啊！那天在酒楼居然没有人认识你，你在仙都之中是没有存在感吗？我这个人喜欢低调，所以一般人并不知道我的样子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亲民？我今天是来杀你女儿的，你觉得怎么样？陈长安这句话可并没有选择传译，所有人都听到了他刚才说了什么。当着齐王的面说要杀了他的女儿，这陈长安是疯了不成？是个不错的想法，用我帮忙吗？帮忙？一个亲爹居然要帮别人杀了自己的女儿，疯了！这两个人是不是都疯了？好，那你可得好好帮帮忙了。放心，我一定帮你。这个人太油滑了。陛下到！两个人的出现瞬间让现场的气氛变得紧张了起来。毕竟陈长安刚刚可是说了要杀掉齐王府郡主这样的话，没有人觉得他是在开玩笑啊。只见陈长安伸手一点，时间瞬间停滞。真的要动手了吗？陈长安先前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出了那番话，可并不是毫无原因的。他就是想要看看这些人听到之后的反应，以及自己若是有所行动之后，谁表现得比较异常。不管这些人是不是魔族，他们都一定是选择站在齐王府郡主那边的人。只见陈长安打了一个直响，刚刚有异动的那1000多人身体瞬间炸裂，化作了一团血雾。随后陈长安取消了时间静止。陈长安，你怎么胡乱杀人呢？他们有什么地方得罪你了？陈长安，你……陈长安并没有理会这些人，而是看向了一脸紧张的齐王府郡主。是不是很意外？不过你现在应该在想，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为什么你的其他同伙还没有出现，对吧？陈长安的话让不少人更是一头雾水啊！什么同伙啊？你在说什么啊？陛下，救我！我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你不知道，但朕知道。你当真以为朕昏庸了吗？从你开始勾引我那一天，我就知道你不再是从前的那个淮阳郡主。我只不过是想要看看你究竟还有什么把戏，只是没想到今天有人提前动手了而已。皇帝是故意的，那被囚禁的皇后……就在皇室众人胡乱猜测的时候，皇后和天剑阁阁主出现在了众人的面前。你究竟是谁？我的女儿被你们弄到什么地方去了？告诉我！爹，我就是你的女儿啊！你连我都不认识了吗？不说，我的女儿什么样？难道我不知道吗？你根本就不是我女儿，否则你怎么可能亲手杀了你最爱的男人？你当真以为我不知道你做过什么吗？是他负我在先，我只是……不用再狡辩了，告诉我，我女儿究竟在哪儿？你究竟想要做什么？别问了，她确实是你女儿。陈长安的一句话让齐王和皇帝等人都是一愣啊！什么意思？她竟然真的是淮阳郡主？不可能！我的女儿我了解，她绝对……可如果她已经投靠了魔族呢？魔族？投靠了魔族？不可能！魔族在100万年前就已经被消灭了，怎么可能投靠魔族？消灭了？你亲眼所见吗？告诉你，前段时间9大仙族都受到了魔族的入侵，你当真认为我来到这里就是为了凑热闹不成？陈长安，你确定此事和魔族有关？你有什么证据吗？魔族没有灵魂，这事情你们应该知道的。
你们看华阳郡主有没有灵魂不就知道了。没有灵魂，果然没有灵魂。你居然真的是魔族！可恶！你们不要得意，就算被你们发现了又怎么样啊？就算你们杀了我又怎么样？魔主会帮我复活的，而且你们也高兴不了多久。破坏了我们的计划，魔族大军会血洗皇城，你们谁都跑不了。哼！魔族大军，就那10几万人嘛，放心，他们一个也跑不了。他怎么会知道灵术？这也被他发现了。就在华阳郡主不知道陈长安此言是真是假的时候，陈青青带着大黄他们飞到了陈长安的身边。就那些人并没有增加，按照你的吩咐，你动手之后，我就将那些魔族都解决了。消耗的大不大？没事，没有先帝巅峰，不会有太大的消耗。一会儿回去你再给我补补就好了。不可能，我们强大的魔族是不会被你们消灭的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你在说谎，你一定是在说谎！别喊了，还强大的魔族，你他妈别忘了，你以前也是人，好好的人不当，非要给魔族当狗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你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什么？我要成为天渊域的主人，我要高高在上。你没有本事，没有野心，但不代表我也没有。凭什么我是女人就一定要成为你们男人的附庸？我从小到大的愿望就是成为雍阳仙朝的主人，统治整个天渊域。我原本以为他可以帮助我完成这个梦想，但我错了，他就是一个懦夫，一个胆小鬼。还有你身为我的父亲，可你呢？你也是一个懦夫，一个胆小鬼，你们谁都帮不了我。只要能够完成我的心愿，投靠魔族又怎么了？将来整个太古仙域都会是魔族的。我告诉你，魔族永远不可能成为太古仙域的主人。不管你们做什么，只要有我陈长安在，都是徒劳。你很有野心，但你选择了一条错路。你不想要成为男人的附庸，但你每一次的选择都是在依靠别人。你从来就没有想过真正的靠你自己。想要成为霸主，你需要自身拥有足够的实力，否则你永远都只会成为别人的棋子。你当真以为投靠了魔族，魔主就会让你成为天渊域的主人？哼，真是可笑！你不过是他随手可弃的棋子而已。不过很可惜，你连灵魂都没有，没有机会下辈子重新来过了。陈长安说完之后，自己出手杀了淮阳郡主。天渊域之中一定还有魔族的人潜伏，但这就要靠你们自己找出来了。你是天剑阁阁主，能帮我做一件事情吗？你想要让我做什么？魔族不可能只针对一个天渊域，这是针对整个太古仙域的阴谋。你们的分量不够，说出去的话未必所有人都会相信。这一趟小云天木家，就说我让你去的，将这里发生的一切告诉木家，他们知道应该怎么做。好，交给我就好了。那你要去什么地方？去其他地方寻找魔族的踪迹吗？我要去龙族。2年，整整2年的时间，陈长安是终于赶到了龙族。为什么不设立传送阵啊？要是有传送阵，还至于这么拼命的赶路吗？这龙族不同意，人族也不能随便建立传送阵，不是？小蚯蚓啊，龙族为什么没有生活在洞天福地，而是选择了这么一个岛屿？龙族不喜欢洞天福地那种地方，这座岛并不比洞天福地差多少，所以就选择了这里。不过看到龙岛之后，他越发的感觉小蚯蚓当初恐怕不是被人从龙岛偷走了，就他妈几名仙皇能够在这个地方把龙蛋偷走，开什么玩笑啊！到了你的地盘了，小蚯蚓，展示吧！一声龙吟传遍了整个龙岛。不多时，一条一条巨龙冲天而起，全部向着小蚯蚓所在的位置飞了过来。在下乃是龙族之主龙傲，拜见龙族。你们不认识他们？听到陈长安的话，龙族成员这才向着陈长安看了过去，看到的是人族。很显然，他们的热情并不高，甚至不想理会。此人乃是我义父，你们不可无礼。义父，这成何体统啊？这可是龙族呀，居然认了一个人族当义父。龙族，是否是此人逼迫于你？我现在就杀了他！放屁，是我主动的，你最好给我老实点，要是我义父有事，我饶不了你。是龙族。那你还不回答我义父的问题？我们确实不认识龙族，这有什么问题吗？那你们为什么叫他龙族？在我们的记忆之中，九爪混沌龙便是龙族，因为龙族之所以存在，便是因为龙族。龙族的存在乃是因为混沌龙以自身之力创造了整个龙族，但混沌龙从此元气大伤，消失无踪。从此以后，龙族再也没有见过混沌龙，而八爪祖龙便是最高等级的龙族，因为祖龙是被第一个创造出来的，拥有混沌龙最强的能量。看样子，小蚯蚓真的不是从龙族被人偷走的。
真的是被人扔到太古仙域的不成？不会是陈天搞的鬼吧？他有这个本事？不是，那我到底打哪儿来的？我不会真的是被丢下来的吧？以后我再帮你找答案，先办正事吧。龙傲，我这次过来是为了法则碎片，你们龙族应该有一块法则碎片吧？有，但不见了。不见了？这么重要的东西，说不见就不见了？你在怀疑我？我只是想知道什么时候不见的。这么重要的东西，你难道没有随时带在自己身上？大概具体的时间我也不清楚。这东西我确实没有放在身上，而是放在了我龙族的宝库之中。我是前段时间发现不见的，具体丢失的时间那我就不清楚了。宝库之中只有法则碎片丢失？不错，对方的目标只是法则碎片。你就没有？不可能，我们龙族成员是不会做这种事情的。我怀疑是凤族，但我没有证据，而且我亲自去过凤族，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凤族？为什么会怀疑凤族？况且凤族不是有一块法则碎片吗？你怀疑的原因是法则碎片丢失之前，凤族来过龙族？不错，在我发现法则碎片丢失之前，只有凤族之主来过这里，所以法则碎片的丢失，他的嫌疑最大。但我不清楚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法则碎片凤族也有，而且这个东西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炼化吸收，而且凤族的法则碎片还在，为什么要偷我们呢？能不能带我去你们龙族的宝库？我或许有办法知道当初究竟是谁偷走了法则碎片。啊，陈长安有办法。见到龙傲有些犹豫，小蚯蚓脸色一沉。听我义父的吩咐，就你们龙族那点东西，我义父还看不上，怕什么？虽说小蚯蚓如今的实力还不行，可人家的身份摆在这里，龙傲可不敢放肆，毕竟他们之间的品级相差的可是有点悬殊啊。龙族对于宝库的重视程度让陈长安也是大为震惊，里3层外3层的结界阵法，这是真的害怕有人会来这里偷东西啊。之前并没有这么多，自从发现法则碎片丢失之后，增加了几道结界和阵法。当进入到宝库之后，陈长安不由得也是眼睛一亮。我去，这龙族的底蕴还真是够强的，居然有这么多的宝贝。大哥，这龙族真肥啊！确实很肥，叶家的全部资源加起来，怕也没有这里的1半多。你不是说有办法吗？开始吧。好歹也是个仙帝巅峰级别的强者，怎么就这么抠门呢？陈长安也是无奈的摇了摇头，随后慢慢的闭上了眼睛。他在做什么呀？我大哥的本事多了去了，你就瞧好吧。这他妈不是麒麟圣主吗？怎么沦落成一条狗了？这么多年不见，你居然沦落成了这副模样。老子乐意，你想给我大哥当哥，我大哥还不同意呢。再说了，我只是当个小弟，你们龙族都他妈当儿子了，你好意思说我？龙傲被大黄怼的是哑口无言。都给人当儿子，你得意什么呀？缺父爱？看什么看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还不够格。我义父的义子只有我一个，没你的份儿。谁他妈稀罕咋的呀？再说了，我这堂堂仙帝巅峰强者还不够格，这也太瞧不起龙了。龙祖说的对，我不抢，您好好当您的义子吧。那是自然，我必须是义父的好大儿。记住了，以后咱们龙族要听我义父的。我义父让你往东，你就不能往西；我义父让你拉屎，你就不能窜稀。我义父……停！我知道了，不用再说了。好好的一个龙族，怎么还成了人家的狗腿子了呢？这个更彻底，直接成真狗了。这陈长安究竟有什么样的魔力啊？你为啥不问问我？问你什么？你不就是个王八吗？妈的，好伤自尊！龙傲的话让一坨脸都绿了。明天你媳妇儿就他妈给你生个王八，让你戴个帽子，你全家都变王八。不生气，我不生气。不是，陈长安到底在做什么呀？怎么还……闭嘴！别吵！生个王八儿子！龙傲只是说了几句话，就得到了大黄3杀组合的极度不满。可当龙傲看到陈青青的那一刻，不知为何却有一种不敢轻举妄动的感觉。我明白，我不急，我等还不行吗？好了，终于要结束了吗？这群祖宗是不是很快就要离开了？只见陈长安伸手一挥，凭空出现了一道投影。这是时光倒流。看着投影不断的倒流，过往在宝库之中发生的一切事情都一目了然。法则碎片放在什么地方你最清楚，你看清楚了，谁出现在那个位置，谁又是不该出现在这里的，记得提醒我。好。
随着画面不断的倒流，龙傲也是目不转睛的盯着。停，能不能停一下？发现了，发现了，居然真的是他，凤族之主凤明皇。他就是凤族之主。看样子，凤族对这法则碎片很有想法呀。不应该呀，这法则碎片虽然蕴含了法则之力，可并不会因为拥有法则碎片就能够有所感悟，而且更没有办法炼化融合。况且凤族自己就有一块法则碎片，没必要再偷我们龙族的才对呀。他到底想要做什么呀？是，他到底想要做什么呢？小龙啊！啊，小龙，他在叫谁啊？我去，你是在跟我说话？怎么，你还挺不高兴？这位是你们龙族的龙祖吧？没错。他的辈分比你大多少？很多。很好，那我是他义父，我的辈分岂不是更大？我叫你小龙，那是瞧得起你，你不要不识好歹。你想想，我这么叫，你的辈分是不是都提高了不少？就算是以后碰到什么七爪龙、八爪龙的，你是不是也不用矮人一头呢？有道理啊，小龙这称呼多亲切啊！被陈长安这么叫，我岂不是快要和龙祖一个辈分了？哪怕就差一辈那也行啊！小龙好，就叫小龙，我爱听。这才对嘛。哎，不对，太古仙域，我上哪儿去碰见七爪龙、八爪龙啊？狭隘，你这就狭隘了不是？你有没有一点理想？有没有一点抱负？你难道永远都只会留在太古仙域吗？你就不会飞升？总有一日腾云起，飞升上界，搅风云。到了那个时候，你不就有机会遇到七爪龙、八爪龙了吗？不想飞升的龙，不是一条好龙。小龙，你得努力呀。是啊，自己还有以后，还有未来，还会飞升。我不可能永远都困在太古仙域这个地方，我不能够再懈怠了。努力，一定要努力。我明白了，我一定会好好努力的，绝对不会让您失望。啊？为啥我会说出这句话呢？他为什么要失望啊？我又为什么不让他失望？小龙，当初是有人将法则碎片交给你们保管的吧？没错，是陈天让我们保管的，说日后会有人过来取。那你和九尾神狐一族打过交道吗？有没有从胡天骄的口中听说过什么消息？提起九尾神狐一族，龙傲的眼睛都亮了，甚至是在冒绿光。这他妈也太吓人了！哎，或许是因为我们龙族过于威严了吧？九尾神狐一族不喜欢跟我们打交道，见我们就躲。太过于威严了，这龙傲还真是能往龙族的脸上贴金。到底什么原因？你自己心里就没点逼数吗？龙族什么都不知道，那凤族恐怕也是如此了。算了，与其在这里猜测，还不如直接去凤族亲自询问，凤族的实力如何？凤族的实力和龙族旗鼓相当。旗鼓相当？你要做什么？若是凤族执迷不悟，那就只能够灭掉了。你可知道，凤族的天赋神通乃是重生，不是那么容易灭掉的。就算我们龙族倾尽全力出手，最后的结果也怕只是两败俱伤，甚至是同归于尽。就凭你有这个能力去灭掉凤族吗？现在还差一点，不过应该也差不了太多。给我一点时间，应该就足够了。不然你让我怎么办？任由凤族霸占我的东西吗？凤族只是一个保管者，他从来不是这个东西的拥有者。当然，如果凤族并没有别的想法，我也不希望多一个这样的敌人。这件事情能不能给我点时间？我和凤鸣华是老交情了，我亲自去问。老交情了？到了现在，龙傲居然还能够说出老交情这三个字。对方若真的在乎这个老交情，怎么会来你龙族偷东西，甚至你亲自去了凤族，还要继续蒙骗你？真不知道这龙傲是单纯还是脑子缺根弦儿。你这个龙族怎么当的？好好管管。是应该好好管管，脑子不太好，让大家见笑了。难怪能生王八。你怎么还没完没了了呀？你才生王八。我生王八那是本事，你生王八那是家丑。我跟你说了一句你是王八，你至于这么记恨我吗？再说了，你不本来就是个王八吗？这不是事实吗？事实就该说吗？事实就是可以说的吗？我说自己是王八，那我是谦虚。你凭啥说？你算老几？告诉你，老子辈分也比你大。你们龙族那是我兄弟。行，我惹不起，我谁都惹不起，我走行了吧？我他妈……啊？对呀，这他妈不是我的家吗？你们一帮外人在我家把我这个主人给欺负了。你有事？没事，我没事。行了，都别闹了。小龙啊，你也不用跟他们一般见识。虽说他们说的都对，但这也不怪你。你呀，
就是太单纯、太善良、太缺少斗争经验了。是，您说的对。你看，你也觉得我说的对吧？对，都对。行，那这样，我呢也不能够白指导你一回，你就简简单单的孝敬我一点就可以。一半怎么样？我可没多要啊，就一半，不知道行不行？行，你等会儿，什么一半？怎么就一半了？你可以杀了我，但想要从我宝库之中把东西拿走，门都没有，不给，什么也不给。放肆！你只是龙族之主，但吾乃是至高无上的龙族之祖，龙族的一切都是我的，这些东西我才有支配权，你说对吗？可这是我们龙族。可是什么？没有我有你们吗？没有我，你们还有机会获得这么多的资源吗？道理是这个道理，可是没有可是，我就问你一句，我有没有权利支配这些宝贝？有。很好，那咱们肥水不流外人田。没错，肥水不流外人田，给自己人也好，绝对不能够让外人给占了便宜。龙祖说的对，我赞同。很好，姨父，那咱们就把这些东西都带走吧，也别一半了，别便宜了外人。什么？都带走？外人？祖宗，你他妈到底记不记得你是什么身份啊？你可是龙族呀，我们才是你的族人，怎么就成了外人了？龙族，这可是……我……龙傲看着小蚯蚓，眼泪都快流出来了。为什么？谁能告诉我，这究竟是为什么？龙族，咱们不才是一家人吗？他可是我亲义父。义父？还他妈有亲的？麻了呀！小蚯蚓，龙族收集了这么多宝贝也不容易，咱们也不能做得太过分。我能不能做主？当然可以，义父说了算。好，那咱们就别全部带走了，给龙族多少也留一些。好人，这是个大好人啊！一枚极品仙灵石够分。啊？他在说什么？不够，2枚，不能再多了，再多我就要心疼了。龙族宝库之中有这么多的宝贝，你他妈就给我留2枚极品仙灵石，你还觉得有点吃亏？你还心疼？你还能再无耻一点吗？我也没想到会这么大方，可你毕竟是龙族之主，坚强一点，别哭。不就是2枚极品仙灵石吗？至于感动成这个样子吗？你也是没见过什么世面。好了，再多给你1枚，好好收着。没了，都没了。龙族这么多年来收集了那么多的宝贝，全都消失不见了，只有那孤零零的3枚极品仙灵石躺在这偌大的宝库之中。我想死。我理解，我明白，是不是觉得大恩无以为报，想要以死谢之？这就不必了，我给你这仙灵石，又不图你报答我什么，不要有这么大的心理负担嘛。龙生漫漫，怎能轻易言死呢？事到如今，或许也只能够同流合污，方为上策。你人真好，认识你真的让我学到了很多。我相信今天失去的一切，我很快就可以重新找回来的。孺子可教也，这也不枉费我将自己的毕生所学倾囊相授。不过有一句话，我可要提醒你，你今天什么都没有失去，相反，你收获了很多。这知识啊，够你受用一生了，你就悟去吧。一般人我还不教呢。是不是要去凤族啊？我跟你们一起去。凤族偷我宝库，我也要洗劫凤族宝库。你这里和凤族之间应该有传送阵了吧？有，一眨眼就到。现在就去吗？我还是先闭关吧。这宝库就不错，我就在这里闭关。等我出去之后，咱们就去凤族，这样有把握一些。你才先皇1重境界，你打算在我这闭关多久啊？1000年还是1万年？总不能闭关个10万年、100万年吧？这得等多久啊？不需要，10年，给我10年左右的时间就足够了。10年？开什么玩笑啊！这跟没修炼有什么区别吗？就算让陈长安10年之内提升了1重修为，先皇2重了，那他妈又能够做什么呢？不还就是一吹就倒，一拍就散了？你对我大哥的实力一无所知，出去吧，别在这里打扰我大哥修炼。小龙，走啊，咱们出去聊。啊？你他妈也叫我小龙？龙傲郁闷地看了大黄一眼，最终还是无奈地叹了一口气，带着大黄他们走出了宝库。那个，我问你点事儿啊，你们妖族有青楼吗？什么叫你们妖族呀？你不是妖族啊？都一样，到底有没有？没有。那这10年也太无聊了吧？不行，那你开一个呢？你怎么不去开啊？我这不是要面子吗？难道我他妈不要面子吗？哎呀，你可以不要，
龙傲此时内心只有一个想法，那就是赶快逃走。这里他是一刻也不想多待了。你看看，和龙族之主就这点承受能力，还跑了呢。算了，那咱们也没有什么事情可做，也闭关修炼，那就闭关吧。而此时伊陀又向着陈青青看了过去。你还一动不动站着？习惯了。你还一动不动地盯着我？我也习惯了。要不咱俩玩个游戏啊？一动不动是王八。呸，不是，那个谁要动了谁是王八。也不对，那个不用玩，你赢了，动不动你都是王八。这当王八真好，不用玩就赢了。你们两个不无聊吗？你来来回回这么多趟，你不无聊吗？无聊呀，魔族的事情你们知不知道？这你可就问对人了。你是王八。你他妈还想不想听了？行，我不说了，你说。我跟你说，魔族渗透人族这件事情还是我大哥发现的呢，就在来你们龙族的路上发现的。而且之前魔族还大举进犯过叶家，也是我大哥力挽狂澜，杀了魔族一个片甲不留。那场面就这么跟你说吧。算了，跟你说也没用。啊？别呀，跟我说说，陈长安的实力真的有这么强？你刚才那意思，陈长安救了9大仙族之一的叶家？瞧你这话说的，没有我大哥，现在太古仙域就剩下8大仙族了。我大哥天下无敌。龙傲盯着伊陀看了一会儿，一时之间也分不清这王八蛋是在吹牛逼还是在说真话呀。哟，你动了？他们两个结束修炼了。他们两个，大黄和小蚯蚓结束修炼了？这么快啊？你们两个是怎么做到的？一个半步仙帝，一个仙尊巅峰了。你丫吃药了吧？怎么提升那么快啊你？小蚯蚓比大黄的修为可是低了不少，这一次居然快要追上自己了。我不是说过了，我体内有一股能量一直在催着我成长，就好像是我不急，他比我还急。我也很纳闷，不过修为高一点总不是坏事，你说对不对？有道理。呀，小龙你也在呢？青楼开业了没有？你别走啊，咱们再商量商量。你听我说，你看这妖族没有青楼这个产业吧？那你开了就是独一份，你还有身份有地位，谁会不给你面子？你想想，一本万利呀，暴利啊，兄弟！你服务了大家，然后又赚得盆满钵满，一举两得，岂不美哉？暴利。自从宝库被陈长安洗劫了之后，龙傲每天都是以泪洗面，心痛到无法呼吸。真的吗？那你看看，我骗你干什么呀？要是不赚钱，你说人族之中为什么会有那么多人开青楼啊？而且越高端的青楼赚的越多。你想想，你可是龙族之主啊，你开的青楼那名气绝对响亮。别说妖族得给你面子，人族也得给你面子呀。你两边赚，那不是发了吗？可是我不懂啊，而且我上哪儿去找接客的呀？总不能我自己上吧？妖族这么多种族呢，你把好看的漂亮的都挑选出来，咱们卖艺不卖身，主打一个高端，势必要打造出太古仙域第一青楼，不仅仅要赚钱，还要赚名。兄弟，名利双收，你就图着乐去吧。那开一个？嘿，这就对了，开一个。好，那就开一个。老子要当太古仙域第一青楼楼主。好，够霸气，有前途。等你开业了，我第一个给你捧场。感谢兄弟支持啊，好兄弟啊！哎呀，都自家人，客气啥呀？不得不说，在忽悠人这方面，大黄是深得陈长安的真传呢。话说，义父应该快出关了吧？快了，就是现在。我去，仙皇巅峰，你们修炼都这么简单的吗？这他妈修炼什么时候变得如此简单了呀？哟，小龙也在呢。不得不说，你们龙族的东西真不错。这怎么得了便宜还卖乖呢？大哥，你现在已经是仙皇巅峰了，实力是不是已经……实力已经也差不多了。这一次去凤族应该不会有什么闪失。我倒是真的好奇，凤族究竟为什么要偷取法则碎片？现在就去吗？怎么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没什么问题。需要我带多少族人一同前去？金也领了，不过还是让他们好好的留在龙岛吧。不需要。凤族实力强横，要是真的硬碰硬，陈长安真的就这么有把握？我说小龙啊，你还有重要的任务在身上呢，别忘了咱们的大业。你让这些族人们先准备着，等咱们从凤族回来，就得着实干大事了。你们有什么大事？我们要开青楼，太古仙域第一青楼，我就是太古仙域第一青楼的楼主，霸不霸气，威不威风？有前途，有理想，有抱负，我看好你，天下第一青楼楼主，非你莫属，舍你其谁？霸气！过奖了，过奖了，我还需要努力，这只是我毕生的一个小心愿而已。
若是能够有这般成就最好，没有我也努力过，奋斗过，不后悔。是一人一狗，这么小个东西，太损了！好好的一个龙族之主，就这么被忽悠瘸了。小龙，你快去嘱咐一下，选一个好位置，然后让你们族人就开始动工吧。这样等到咱们回来的时候，就可以大展拳脚了。好，那你们等我一下，我去就回。他到底知不知道青楼的名声是什么样的？应该知道吧？你是怎么忽悠他的？就跟你学的呗。少来，我只教人向善，这种恶劣的行径，我陈长安不屑为之。啊，是，大哥说的对，大哥乃是正人君子，品格高尚。这还差不多。走吧，我带你们去传送阵。好。龙傲带着陈长安等人来到了传送阵前，可当龙傲开启传送阵的那一刻，突然眉头皱了起来。怎么了？凤族将他们那边的传送阵关闭了，这样一来，我这边根本就开启不了。强行开启的话，和凤族之间的传送阵就会直接破碎，失去作用。凤族将他们和龙族之间的传送阵给强行关闭了，什么意思？就是为了不让龙族前往凤族。你不是说法则碎片丢失之后，你去过一次凤族，那时候传送阵还没有被关闭？不错，如此看来，是因为你去了之后，凤族才选择了关闭。这还真是做贼心虚啊！可这么做也太明显了一点。凤族不会跑路了吧？大哥，这要是跑了，你上哪去找法则碎片去啊？走，现在就去。龙傲，你知道凤族的位置，你带路。好，我带路。不过，就算是我的话，没有传送阵，只怕也需要一段时日才能够赶到凤族。告诉我位置，还是我来吧。我的速度应该还算不错，能尽快赶到凤族。你不知道凤族在哪儿？知道。啊？你知道？还要让他告诉你位置干嘛？让他有些参与感。这是我认识的陈青青吗？怎么也开始顽皮起来了？果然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跟着我久了，人都变得更加优秀了。那就别聊了，先去凤族再说吧。好。你的速度不会受到太古仙运规则的影响，对吗？会，但很少。或许是因为我的存在比较独特吧。我现在也有世界本源之力，为什么我还是会受到影响？因为你的存在和我不一样。虽说你也拥有了世界本源之力，但你和我不同。不同？难道是因为陈青青本体就有一定程度不受到世界规则的影响？其实你已经很强了，这个世界的规则对你的影响微乎其微。你要知道，在这方天地之中，没有人可以领悟你所拥有的法则之力。你所拥有的力量不属于太玄界，更不属于太古仙域。正因为如此，你其实远远没有发挥出你自己真正的实力。我的实力已经要远远的超过了任何一个生命体，可就算如此，我还是没有发挥出自己真正的实力，就是因为规则受限。你们听懂他们说了什么吧？大人的事情你少打听，这是你可以理解的吗？你不要天天想这些有的没的，专注自己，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咱们的青楼大业上，这才是你应该做的事情。记住了啊，只有专注自己，才能够超越自己。你要了解的不是别人，而是你自己，记住了吗？好深奥呀，但很有道理。我悟了，我自己修炼了那么多年，活了那么多年，怎么就没有领悟到这一点呢？你不觉得你的后代有些丢人？不对，丢龙吗？哎呀，这我能有什么办法呢？况且大黄哥说的不是挺有道理的吗？得，我今天算是明白，人族那句胳膊肘往外拐是什么意思了。啥意思啊？夸你呢。谢谢啊。哎，客气客气，都是兄弟。到了。到了，5天，这太快了。完了，凤族不会真跑了吧？大哥，我怎么没有察觉到凤溪谷之中有凤族存在啊？先过去看看再说。凤族居然真的跑了，不过他们应该走的没有多久，在这凤溪谷之中还残留着凤族的气息，我感觉恐怕不超过半年。半年？那简单，很简单，看一看这里发生过什么就知道了。陈长安故技重施，直接将凤溪谷过往的影像调出来。看到这一幕，龙傲也是十分的佩服和羡慕啊。有了这本事，就等于可以知道很多的秘密，哪怕是已经发生过的事情，都可以还原出来。空间、时间，果然是恐怖的能力啊！这是……随着时间线不停的倒退，终于出现了凤族的踪迹。空间裂缝，凤族的人不要命了，怎么敢进入到空间裂缝之中？要知道，空间裂缝之中危险重重，谁也不知道另一边连接的是什么地方，什么样的世界啊！除非他们知道。
难道是其他世界的人撕裂的空间裂缝，将凤族的人带走了？不对，应该是凤族通过空间裂缝离开了太古仙域。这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凤族好好的偷什么法则碎片呢？而且现在居然还通过恐怖的空间裂缝离开了太古仙域。那他们去了什么地方？又是谁让凤族心甘情愿的离开一直生活的世界？凤族究竟是主动的还是被动的？星星，你对这件事情有什么看法？选择用空间裂缝这种方式离开，说明他们前往的这个地方和太古仙域之间应该没有连接点，不是下界，也不是上界，而是平等存在的一个世界。可是对方能够强行撕裂空间，建立起两个世界的连接，这个人的实力很强。对方的实力超越了仙帝巅峰，可如果是一个和太古仙域同样级别的世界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人物出现？难道说和我一样吗？如果我的修为达到了仙帝巅峰，能不能做到这一点？可以，等你的修为达到仙帝巅峰，你的实力早就已经超越了这个世界的极限。这小子这么牛啊！或许不到仙帝巅峰，你就已经超越这个世界的极限了。都不需要达到仙帝巅峰境界吗？原本只有1块法则碎片下落不明，现在倒好，3块下落不明了。哼，大哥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找不到他们，那就等他们出现，先把最后1块法则碎片找到。有了这个鱼饵在，还怕鱼儿不上钩吗？大哥，要是这一块也不在，闭嘴，你个乌鸦嘴！我这不是担心吗？这块法则碎片下落不明，谁都不知道，恐怕对方也没有那么容易找到。留在太古仙域的可能性很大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走吧，咱们也该回到人族的地方了。我感觉最后1块法则碎片在人族的手里。大哥，你推测的准不准呢？万一就在妖族谁的手里呢？啊，这小子居然开始质疑我。我有智慧法则，所以别人的感觉只是感觉，而我的感觉是智慧，懂不懂？啊？不太懂，有什么区别吗？区别？这区别可大了去了。对了，你应该听说过魔族的消息了吧？啊，听说过。你闭关这10年，消息已经传开了。如今是多事之秋，你们龙族恐怕也不能置身事外了。魔族会不会渗透你们妖族，这我并不清楚，但你们还是要小心一些，顺便做好准备，随时防范魔族大举入侵。好，等我忙完了手上的大业，我就着手准备。你能不能干点正事儿？那青楼什么时候弄不行啊？你着什么急啊？再说了，魔族都要来了，谁他妈有心情去你那青楼光顾？能不能分清主次？啊？那我的理想岂不是要搁置了？咱们走吧，也不知道人族那边现在是什么情况。别听我大哥的，大业该干还得干，加把劲儿，未来的天下第一青楼楼主。北元域，让开让开，都给我让开！瞎了你们的狗眼，不知道我们是谁吗？我的天哪，猎魔队的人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难道说咱们这里有魔族吗？你们别看我，我是人族，我不是魔族。就你们觉得魔族会瞧得起你们吗？或选择利用你们的身份来隐藏吗？简直是可笑！此话一出，众人都是脸色一变，却都是敢怒不敢言。突然，猎魔队领头的年轻人眼睛一亮，向着远处的一位女子看了过去。我觉得你很可疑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放心，我们不会放过一个魔族奸细，但也绝对不会错杀一个人族同胞。这就是猎魔队。我在跟你说话，难道你没听到吗？你说话很吵。动手了，魔族，绝对是魔族，否则的话，怎么敢对猎魔队的人出手啊？果然是魔族奸细，大家听我号令，将此魔女给我拿下！好一个猎魔队，看样子这些年来你们还真是耀武扬威，为所欲为。你们还记得猎魔队成立的初衷是什么吗？还有你，只告诉你，普通人之中就一定没有魔族的奸细存在。你觉得自己高人一等吗？既然如此，那我是不是也高你一等？我觉得你就是魔族奸细，混在猎魔队之中，故意破坏猎魔队的名声。你觉得我说的有道理吗？他在紧张。这王八蛋不会是真的魔族奸细吧？你胡说！相公子乃是我北元域最强世家，相家的少主怎么可能是魔族奸细呢？哼，你的实力很强，这一点我们承认，但是你也不能够血口喷人。要我说，你们两个来路不明之人，才真的可能是魔族的奸细。最强世家的少主，就这话，你们还记得自己的身份吗？你们是猎魔队，不是项家的狗。怎么，他是项家的少主，就没有任何的嫌疑了吗？
你们北元域还真是好样的，你们每个人都不配成为猎魔队的成员。至于他是不是魔族奸细，检查一下不就知道了。你血口喷人，你不过是为自己挑衅猎魔队找一个借口罢了。我是堂堂正正的人族，绝对不是魔族。你居然敢质疑我们猎魔队，你这不仅仅是在质疑我们北元域，质疑我们项家，你更是在质疑九大仙族。九大仙族绝对不会放过你这魔族奸细的。不错，向公子说的对，你们这可恶的魔族奸细，不要以为我们人族怕你们，就算你们实力强大，但我们永远都不会臣服于你们的。哼，奈何我没有能力，否则今日定要将你这魔族奸细斩杀于此。愚昧无知，就因为这位相公子的身份，就因为他是猎魔队成员，他说的话就一定是对的吗？怎么就没有一点自己的主见呢？哎，任重而道远，我还是个劳碌命。猎魔队应该消失了，否则的话，魔族还未到，你们就先将这太古仙域的水搅浑了。哼，你果然就是魔族奸细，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了吧？只有魔族才会这么讨厌猎魔队的存在。哼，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大的口气，居然还想要让猎魔队消失！爹，救我呀！此人乃是魔族奸细，他要灭了我们猎魔队。放心吧，有爹在，绝对不会让你有事的。魔族奸细是吧？嘿嘿，我倒要看看你能够在我北元域掀起什么风浪。居然是项家之主来了，这可是位先帝强者呀！有先帝强者在，这魔族奸细绝对跑不了了。就因为你儿子的一句话，你就断定我是魔族奸细吗？果然有其父必有其子。可你难道就没有想过，你儿子才是魔族的奸细？身为北元域最强世家之主，你在听说有魔族渗透之后，难道就没有自查吗？笑话！我的儿子难道我还不了解吗？他怎么可能是魔族的奸细？你以为凭借自己三言两语，我就会被你蛊惑？你们这种魔族的小伎俩对我没用，我是不会被你挑唆的。是不是挑唆？那你就看清楚了。你还我儿子命来！陈长安直接单手一拍，将对方给拍在了地面上，动弹不得。你给我看清楚，你儿子的肉身没了，灵魂呢？告诉我，他的灵魂去了什么地方？还有，眼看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一刻，别说是四周的路人了，就是猎魔队成员也都懵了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你一定是用了什么方法污蔑了我儿子，我儿子绝对不可能是魔族。冥顽不灵，北元域被你这样的人统治，还真是悲哀。你觉得你有资格领导北元域的猎魔队吗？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从这一刻开始，你们想怎么找魔族奸细，你们自己决定。但是猎魔队从此以后彻底消失，任何打着猎魔队名号的人行事，等同于魔族奸细。这件事情，我会通知九大仙族彻底取消猎魔队的存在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记住了，我叫陈长安。陈长安，他居然就是陈长安。陈长安不是天骄总榜第1名吗？怎么会拥有如此强悍的实力？我可是先帝境界，居然在陈长安面前毫无还手之力。你当真是天骄总榜第1名的那个陈长安？怎么，你有什么质疑的吗？你登顶天骄总榜总共也就100年的时间，怎么会这样？项家主的话让四周众人也都疑惑了起来。其实九大仙族曾经说过，组建猎魔队要先自查，任何一个猎魔队成员都必须要保证没有任何的疑点。可项家主的做法很显然和九大仙族的吩咐并不相同啊。我真的没有想到，我的儿子居然会是魔族的奸细。这是你没有想到的问题吗？你知不知道让魔族奸细混入到猎魔队，这会酿成什么样的后果？都说无益，你必须要为自己的错误付出代价，否则任何人都不会将这种错误放在心上。陈长安并没有继续废话，而是直接出手灭掉了项家主。我确实不会永远留在北元域，但你们最好给我记住了，你们想干什么我可能不知道，但魔族灭不掉，最后倒霉的就是你们自己。有没有猎魔队重要吗？就算没有猎魔队，难道你们就要坐视不理？今天是项家的公子，明天呢？还有谁会在其他人的包庇之下隐藏自己魔族的身份？你们自己不争取，日后死的就是你们，包括你们身边的所有亲人朋友，你们自己好好想想吧。众人刚要多谢陈长安的提醒，却发现陈长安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消失不见了。大哥，你真的打算取消猎魔队的存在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猎魔队的存在弊大于利？弊大于利？怎么会这样呢？猎魔队的存在
会让人产生依赖感，甚至会觉得这事情跟他们没有什么关系。天塌了，还有个高的盯着，觉得9大仙族出面就可以了，他们等待着胜利的果实就好。如果说猎魔队铁通一块，而且效率极高的话，倒也没有太大的问题。可问题是，猎魔队做不到这一点，而且太古仙域太大了，若不能够让所有人族都紧张起来，魔族间隙根本就没有办法真的彻底清除掉。你觉得魔族不断的渗透，最先倒霉的是谁？最先倒霉的，难道是太古仙域那些最普通的人族？神仙打架，小鬼遭殃，他们将自己置于事外，这本就是一件非常愚蠢的事情。只有让他们感觉到危机，亲身参与进来，他们才会更加认真。猎魔队的存在并不完全是坏事，想法很好，但并不成熟。这种仓促之下组建的猎魔队，弊端太多了。估计是9大仙族想要把更多的精力留在对付魔族强者身上，所以才想了这么一个办法。这样一来，9大仙族倒是空闲下来了，可并没有解决什么大问题。所以现在我们要去做什么？先联系慕云海那小子吧。说起来，这传音仙玉我得到了不少，还一次都没有用过。陈长安拿着传音仙玉，将精神力输入其中，很快，慕云海这边的传音仙玉便有了反应。这传音仙玉还有这种功能，我还以为只是能够说话沟通呢。姐夫啊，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普通的传音仙玉确实只能够讲话，但是我穆家的传音仙玉岂是那么普通的？怎么样，厉害吧？行了，别臭屁了，我找你有事。猎魔队的事情，你们到底有没有了解清楚？猎魔队怎么了？这我不太清楚啊。猎魔队有什么问题吗？问题大了，哪个大聪明提出来的要组建猎魔队？啊？这9大仙族的9位族长共同决定的呀。姐夫，这猎魔队到底怎么了？不是挺好的吗？负责排查魔族奸细，怎么还有问题了呢？陈长安无奈地叹了一口气，随后将自己遇见的事情告诉了慕云海。姐夫，你联系我应该是有什么事情让我帮你做吧？不错，你将这件事情转告给你父亲，然后让他通知其他8大家族的族长，让他们9人宣布猎魔队从此解散，任何人不得再借着猎魔队的名号行事。还有，魔族奸细的事情永远都不是个人的事情，让9大仙族放出话来，他们自己不努力排查的话，日后有任何的问题都要他们自己承担。9大仙族没有那么多时间去保护每一个人，必须让这些人感到危机感，他们才会真正的重视起来。好，我明白。哎，姐夫，那你事情忙怎么样了？还有大概20年左右，仙魔秘境就要开启了，你可别错过了。我这边的情况暂时有些棘手，不过仙魔秘境我还是会去的。行了，就说这么多吧，你抓紧点时间，时间拖得越久，魔族渗透的就会越严重。好，那姐夫，我现在就去找我父亲。好。大哥，怎么了？你说法则碎片在哪儿呢？啊，这他妈我哪知道啊！大哥，你不是有智慧法则吗？你的感觉不是智慧吗？你不知道？我确实不知道，我只是按照感觉走。起初我以为是在北元域，可是来到这里之后，发现似乎又不对。移动，这个法则碎片似乎在移动。没错，它一直都在移动。移动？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移动？姨父，你这法则碎片成精了，他居然还他妈长腿会跑了。为什么从他们的眼神之中，我看到了傻叉2个字？哇，好神奇！有没有一种可能是带着法则碎片的人在移动，而不是法则碎片自己跑了？倒也是一种可能。可是为什么就不能是法则碎片自己跑了呢？那可是法则碎片啊，时间久了就不能产生灵智吗？也许他就拥有这方面的奇遇呢。法则碎片？那只是法则碎片，是蕴含了法则之力形成的一种能量体，怎么可能会出现？想到这里，陈长安突然眉头一皱，随后向着伊陀看了过去。我啥也没说呀，一动不动也是错了吗？伊陀，你就是能量体，你觉得法则碎片能出现灵智吗？就和你一样。大哥，我虽然也是能量体的一种存在形式，可我和法则碎片不一样啊。我是毁灭之力延伸的劲，劲从最开始其实是没有实体的，在通过不断的吸收毁灭之力之后，慢慢的变强，最后让我们拥有了幻化的能力。但你也知道，我们最开始连生命体都幻化不出，幻化一个王八就是我最大的努力了。可法则碎片是有实体的，而且法则碎片似乎没有办法通过吸收法则之力成长，这样一来，它等同于一个死物，死物要怎么产生灵智？我觉得可能性不大。
听到一坨的分析，陈长安觉得也有道理啊。哎，大哥，想那么多干什么呀？咱们直接追不就好了？我就不信他的速度还能够快得过我们，就算是先帝巅峰拿着，也不至于让咱们追不上吧？况且他也不可能一直都在移动之中啊。走吧，我感觉他如今所在的位置应该是东北方向。好，那咱们开追。不行，停下来了。大哥，就是这里吗？感觉不会错，但具体位置感觉不出来。大哥，这要怎么找啊？这星辰域也不小啊，能不能将位置再缩小一点？缩小一点。陈长安慢慢的闭上眼睛，仔细的感受了起来。大哥在干啥呢？感受呢？嘘，别打扰大哥。大概过了2炷香的时间之后，陈长安这才缓缓地睁开了眼睛。怎么样，有收获吗？有，虽然具体位置还是无法确认，但大概的区域可以锁定了。走。大哥，你确定是这附近吗？这地方可没有什么实力比较强的人呢。咱们追了这么久，拿着法则碎片的人实力绝对不简单。这个地方连一个强大点的势力都没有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这里有。你能够察觉得到？不错，而且对方还是先帝巅峰。先帝巅峰？难道说这里隐藏着一位比较低调的先帝巅峰强者？奇怪，我怎么没有察觉到对方的气息？他很独特，尤其是在气息隐藏这方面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不是人族，我感觉好像也不是妖族。不是人，不是妖，难道是魔族？还是说除了人魔妖之外，太古仙域还存在着什么其他的种族？太古仙域还有其他种族吗？以前不知道，现在不确定。大哥，咋没有？我不就是吗？我不是人，不是妖，不是魔。哎呀，这么一说，我还是太古仙域独一份的种族呢。嘿，怎么还有点小兴奋啊？我知道了，姨父，我就说我是对的，绝对是他妈法则碎片成精了，对不对？只有这样才能够解释为什么对方不是人，不是妖，也不是魔。我他妈可太聪明了，机智的一批。姨父，我厉不厉害？你能够看到伊陀的修炼境界吗？这看不到啊。知道为什么吗？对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伊陀是能量体，他拥有实力，但不需要修炼，更没有任何的境界修为，他是通过吸收能量来提升自己，懂了吗？听到陈长安的话，小蚯蚓这才恍然大悟。还机智的一批，我看你是2的一批。行了，过去看看就知道，对方究竟是什么存在了。就在这里。这里，拥有先帝巅峰的修为，却隐藏在这样的一个小酒馆之中，这是有故事啊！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们这酒馆最近不营业，几位还是……可话还没有说完，当看到陈长安他们的时候，突然愣住了。这位年轻人好生面熟呀，与老夫年轻之时颇有几分相似之处，可是来寻亲的。寻亲你妹呀，还要不要脸？大哥，他好像在占你便宜。真的不是来寻亲的吗？哎呦，老人家我孤苦无依，还以为遇见亲人了呢。你真的不是我的后代吗？你和老夫……打住，你别乱认亲戚，我跟你没有关系。别在这里胡搅蛮缠，我不是来喝酒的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拥有先帝巅峰修为，却生活在这样一个地方。还有，我问你，你手上是不是有这个东西？老头眉头微微一皱，认认真真的打量了陈长安一眼。先皇巅峰，居然看穿了我的修为，这小子不简单呐！这东西我见过，怎么了？这是我的东西。你的东西？你说是你的就是你的了。这东西我可是好不容易得到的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这东西是法则碎片，若是能够融合炼化，我就能够掌握其中所蕴含的法则之力。你觉得你现在一句话我就要给你，这合适吗？确实不太合适，不过东西还真就是我的。对了，我还有一件事情比较好奇，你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你是个什么玩意儿？嘿，这小子怎么说话的？你他妈才是玩意儿，你们全家都是玩意儿！小子，你挺狂啊！来，你告诉我，你又是个什么玩意儿？不是人，不是妖，更不是魔，那你要让我怎么形容呢？你不喜欢玩意儿，那就东西吧。我重新问一遍，您老是个什么东西呢？这样满意了吧？老头看得出来，陈长安是故意在激自己。他为什么会判断我不是人，不是妖，更不是魔？他怎么就能如此确定？众所周知，太古仙域之中，其实主要是人妖的地盘，魔族
也属于入侵种族，只不过是魔界因为一些原因和太古仙域相连，从而多出来了这么一个种族。除此之外，太古仙域怎么可能会有其他的种族？你说我不是人，不是妖，更不是魔，那你说我是什么？我倒是也很好奇。见老头这么说，陈长安向着陈青青看了过去，陈青青却也是摇了摇头。怎么说不出来了吗？年轻人，不要胡乱去猜测别人的身份，这很不礼貌。确实，我说不出你究竟是什么身份，但我可以确定，你绝对不是人族，更不是神族，难不成你是魔族的奸细？若是如此的话，那恐怕今天没有办法善了了。他不是喜欢低调吗？这回倒要看看他怎么低调。你说我是魔族，我就是了，少拿这种话吓唬我。对了，忘了自我介绍，我叫陈长安。啊，陈长安？你叫陈长安又怎么了？你就算是叫陈长安，天骄总榜第1名的陈长安，你境界突破的这么快啊！快不快的无所谓。你说太古仙域的人是信你还是信我？我要说你是魔族，你说他们会怎么认为呢？这小子也太阴险了吧！好，算你狠。那我就告诉你，我确实不是人族，也不是妖族，更不是魔族，我是灵族。灵族？还真是第一次听说这样的种族。是灵魂还是什么？灵族其实比较广泛，就好比妖族是由不同的妖组成的一样，灵族也大不相同。灵族不拥有生命体，是吸收了天地日月精华以及灵气滋养，久而久之产生了灵智，从而拥有了形态。所以只要是没有生命体又能够产生灵智，拥有真实形态的，都可以算得上是灵族。听到老头的话，陈长安向着一坨看了过去。灵族？哎，等一下，我有个问题，如果是一块石头拥有了灵智，同样拥有了幻化的形态之后，那它到底算是妖族还是灵族啊？当然是灵族。那为什么不是妖族呢？石头成精了不就是石妖吗？但它并没有生命体，妖族可都是有生命体的，就算是植物也有着自己的生命，但石头没有，石头是死物。不对，拥有灵智之后，它就不算是死物了呀，那就是妖族啊。我说灵族就是灵族。凭啥？为啥就不能是妖族啊？不是，你有病吧？妖族灵族又怎么了？又是妖族又是灵族，行不行啊？这条狗怎么还是个教主呢？所以你是什么？没有生命体的东西可太多了。还有，为啥你有修为境界，但是一坨没有？你也是灵族？不对，你还算不上是完完全全的灵族。还不算是完完全全的灵族，这什么意思？